家己布袋东石蚵仔是真出名，海面上徛济济蚵仔病，真做特殊的风景。不过，这款蚵仔病废弃物亲像是白蚵仔塑胶锁啊，煞是对风影世界楼。嘉义县的环保局昨就办一个摒扫海沙堡的活动，一天就清灭1栋的粪扫。民众早时啊，就来到布袋海沙堡，直接无用咧捡粪扫。经过一早仔的努力，200多位参加的民众清出935公斤的粪扫，其中上侪就是白蚵仔的锁啊。绑蚵棚的那个绳子，因为就是有很多人在养蚵棚啊，然后就是有些台风会把它打上岸，然后就会有那个绳子掉落啊。进它的过程是我觉得让我自己省心，其实就是我不要制造那么多垃圾。嘉义县生态保育协会为2016年开始，每3个月就会来这摒粪扫。今年已经是第6冬啊，针对一直拢有永续废弃物出现，协会嘛希望相关单位会当提出办法改善。因为这些东西那这个我们环保局焚化厂那边他们也拒收了，他们不收啊，不收那怎么办？那这些东西要怎么去处理？最多的部分还是废科省的部分。那废科省也因为因应这样子嘉义县特殊环境的一个垃圾，那我们目前跟台化结合，有在进行废科省的一个回收。协会表示，这几年嘉义县其实都无严重的风灾拍歹黑病，但是每3个月来一摆摒粪扫的时阵，也是会发现各种永续蚵仔的废弃物。希望相关单位会当重视，改善这个长久以来的问题。记者林伟霆，嘉义报道。